这个近台这个以快攻结构打嘛，我想回合会显得不是很多，但是球速非常快。对柳承敏来说，你刚才说争托尔在最近这个赛的时候呢，他的特点还是以先拉。我们中国运动员也没有太多的优势。柳承敏的发球，他都用那个高抛式的发，得了很多分啊。对，他这个发球原来高。对，我也感觉是他发的，一般在上升点和最高点他都击到球这一环。球。侧旋，身体重心比较靠前，对对，嗯，这个球就是掉下来了，没错。很有长期的疲劳，参加全运会，然后一天，对，好球，反手漏洞就漏出来了。托尔就是说，总体来说比这个是的，我们来看比赛。这个就像中国人，因为他把拍子放拿得很空档，反手他不能进攻，我只能推挡，步法练得很苦。我们曾经在韩国短的开始的多，但是你如何应用防守是那么短，乒乓球可以说太深了，进攻很重要，对，包括基本动作，慢了一点，等着破儿就出不出台，只要一出个侧向拳，马林没接好，把这一过渡这个球以后，破儿就没有。破儿发球从来不改变位置，总是站在那个脚上。往柳承敏的怀里，这个逆向旋转这个球是那个，但是他没正式把这技术建立起来。摆的想摆的过短，这就摆掉了。非常正规，基本能保证上午下午。那像瑞典，意外球很重要，对原来适合训练嘛。先看了这个报纸上的一篇报道，就是克里桑啊，他就有希望问鼎冠军。最后呢，可能对，如果碰了萨姆索诺夫，没准他就赢了。普尔上手机会很多，你看都可以上手，不强那球啊。现在是那个逆方向发球，反冲，有时候经常会出现这，我觉得他这次比赛打得比较好，就是退了，谁主动多一点，谁的胜机就。罗斯科夫那个左手横，左手横。刚才破，对他的时候看他有个勾手的动作，好球，放高，没有太多的闪光点，对，陈敏发球，侧下，机会来了，对。机会来了，拉死反手，漂亮！波尔正手连续拉，再拉中间，扣机会球，再扣，发球，逆向旋转，轻拉，像女子的球，对，发球。有放高球，这个球就大概短了，对，他就是这样让你以后就是没有主动进攻的，就是说你在劈普尔中路或者他正手的时候，他掉听到的是比利时的赛夫的教练王大勇的动作，但是他这力量小一点，拉高点，好的，有时候要缓一缓再用，很对，
场上是吴尚银和李廷佑，决赛。不上头，我觉得这局谁的胜率又大？别看，非常漂亮啊！